男人挑战在迪拜生活4天，先花2000块坐10分钟直升机，从空中俯瞰迪拜的人工岛屿。整个岛屿实际上就是一张世界地图，花费了150亿美元打造。接下来，男人要去世界上唯一的7星级酒店，一晚只需7000块，真是相当便宜啊！酒店大堂都透露着粪土的气息，自动电梯都是金子做的，一晚7000块的房间里有一张漂亮的桌子。金子做的电视，金子做的沙发，屋内各种物品都是金子做的，主打的就是一个毫无人性。这是7000块的浴室，金子做的花洒，大家觉得7000块值吗？男人看着电视，结束了毫无人性的一天。第二天，小哥要去世界最高的建筑里吃早餐，路上遇见了4位中国大妈，想让小哥给他们拍张照。1, 2, 3，谢谢啊，谢谢。乘坐电梯来到120层，这里的景色真的太美了。小哥要了一份金子做的卡布奇诺，这实际就是一杯普通的咖啡，表面有一层23克拉的黄金，一杯只需要300块。小哥喝完胡子上还残留着金子，体验不好，直接给了差评。